家好，我是喵妈。现在是早上，要摘点菜来做早餐。这些生菜还是第一次摘，像这种小黄叶，这要不了。生菜是要把下面这个黄叶摘掉，然后剥这些叶子来吃，要经常摘的。摘完之后再浇上肥料，它就能长得更好了。这种菜是要越摘越长得好。看看，因为一直吃不到，所以这个下面这些都一直都没摘掉，摘掉的话它会长得更快的。生菜就是要摘，不摘的话就长不好。最下面的那一层摘了，这些菜是因为一直吃不到它，就一直都没摘，不然早摘了，浇上肥料早就长得好了。像这样子没摘过的话，怎么浇这个肥料它都长不了很好的，因为这些底下这些黄叶就抢了它的营养，还会没有那么通风透气。摘掉之后就看看，这样子就很通风透气了。像这边的已经摘了三轮了，就长得很大一颗了。像这个其实像这种麦菜啊，还有莴笋啊，还有生菜，这些都要经常剥叶子，剥完之后再浇上肥料，它就长得很好了。看看这一箱已经摘了五次了，看又长得好，长得这么高。这边的白菜也是昨天才摘完了，把这些叶子剥来吃。昨天晚上又浇了这些，是这种是菜籽麸，是越长越大颗了。摘了一堆这个，这些是可以吃的。然后这边是摘出来的黄叶子，这些可以做肥料。看看这些摘过的就比较通风透气了。摘完后今天晚上就要给它浇上肥料。好了，晚上再把那个